粒突箱魨，俗称木瓜，幼体时为亮黄色，具黑斑，小巧圆滚的身体加上嘴嘟嘟的模样，十分惹人怜爱。而成鱼体色变深，转为黄褐色至灰褐色，外观为长方形，距40级，并可达45公分。栖息于珊瑚礁区，成鱼活动深度又较幼鱼深，以海藻、贝类及小鱼为食。木瓜性情胆小且迟钝，受惊吓时皮肤会分泌香魨毒，除此之外，内脏也含有毒素。观赏之余，请给予尊重的距离。